同月初坠楼身亡，13日在香港殡仪馆举行告别式，让亲朋好友及粉丝们送他最后一程。灵堂内摆满了亲友送的花篮，中间挂着一个 rock 字样，象征卢凯彤的摇滚精神，一旁还放着他生前的画作，而遗照则是他的摄影师太太于静平去年在巴黎帮卢凯彤拍摄的。在对照于静平的花篮，梦中聊三个字令人不舍。晚间陈奕迅夫妇、郑秀文、方大同、梁咏琪等友人都现身悼念。卢凯彤的太太于静平憔悴地与卢凯彤恩师黄耀明在家属区打理，而治丧委员会也特别准备了卢凯彤场刊，里面记录着卢凯彤的成长及好友悼念他的文章。其中最令人鼻酸的莫过于于静平所掌镜的生活照，最后一页还放上两人在雪地步向远方的背影照，并写道：不管你在哪儿，变成了哪一国的星星，我相信明天会更好，祝你愉快。这里留白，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